做伙读圣经，今仔日7月17，做伙来读诗篇第104篇到107篇。咱用的版本是现代台语译本。第104篇，我的心神啊，着称赞上主。上主，我的上帝啊，你至大，你用尊荣、威严做衫穿，你用光做外袍满。你天开天，亲像在大布边；你伫水顶安置宫殿的牛。你用云做车坐，用风做翼飞。你用风做使者，用火焰做车用。你将地下伫地基顶，互地永远袂摇掣。你互深水拿外衫压砍地面，互水淹过山岭。你一个发，水就赶紧走；你的雷一个弹，水就紧紧流，冲到山顶，落到山谷，流到你甲因定的所在。你定界限，互水袂搬过，袂阁转来淹地面。你互水泉对山内冲出，流落山谷，互山内的走兽有水通啉，互野驴挤喙焦。你互空中的飞鸟歇伫水边，伫树枝顶唱歌。你对天顶的宫殿用水灌压山岭，对你所做的效果，地得到富足。你互草生长，通互精生食，互菜色大丛，做人的路用，通互人对地得到食物。阁有酒，互人的心欢喜；有油，互人的面光彩；有食物，互人勇壮有力。上主所栽种黎巴嫩的百香树，拢得到充足的润泽。有白鸟做寿伫遐的树内面，有鹤伫松树的树枝做寿，有关山互野山羊住，有石棚做石番味的所在。伊用月定季节，互日头知通落山。你互日暗做眠时，迄时树林内的百兽就拢爬出来。山野豚号要找物食，对上帝讨食物。日头一日出，因就走去觅，伫因的洞内休困。人出去做工，劳动到下暝时，上主啊，你所做的哪遐尼多？拢是你用智慧所做，全地满满拢是你的创造。伫遐有海，大搁阔，内面有算袂了的动物，大细的活物拢有。伫遐有船在行，有你所创造的海兽，游来游去。遮个拢在靠你，你照时互因食物，你迄互因，因就捡起来；你天开手，因就有好物食到饱。你明月走，毋看因，因就烦恼惊吓。你将因的气收回，因就死去，归回土粉。你一个分去，因就受创造。你互地面拢换新。愿上主的荣光永远存续。愿上主因为家己的创造欢喜。伊看地，地就震动；伊望山，山就称恩。我要一世人对上主吟诗，我要活地的时，要对我的上帝唱歌而乐。愿伊欢喜接纳我的默想。我要因为上主欢喜快乐。愿罪人对世上消灭，愿歹人拢无去。我的心神啊，着称赞上主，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。
第105篇。恁着感谢上主，求叫伊的名，伫万民中报扬伊的作为，着对伊吟诗，伊唱歌学乐，谈论伊一切奇妙的所做，着夸耀伊的圣名，愿追求上主的人心内欢喜，着挖靠上主甲伊的权能，不时追求见伊的面。伊的仆人亚伯拉罕的后代，伊所敬雅各的子孙啊，恁着少念伊奇妙的作为，少念伊的生业，甲伊所讲判断的话。伊是上主，咱的上帝，伊的审判普及全地，伊会记得伊的约直到永远，伊的应允直到万代，伊会记得甲亚伯拉罕立的约，对以撒所立的誓。伊将这个约互雅各做规例，互以色列做永远的约。伊讲：我要将迦南地赐予你，做你应得的产业。当时因的人口有限，人数真少，因伫遐做出外人，因对这族行到迄族，对这国到迄国。伊无用阮人压迫因，为着因的缘故，伊谴责遐的君王。伊讲：毋通磕着我竞选的仆人，嘛毋通求我的神祗。伊互饥荒降落伫迄个土地，互所挖靠的美牛拢断绝。伊找一个人生气，就是受卖做奴隶的约瑟。人用骹扣扣伊的骹，用铁链链伊的红棍。上主的话甲伊考验，直到伊的预言实现。王找人甲伊透开，统治万民的法老甲伊偷放。王设立伊做宰相，掌管法老拢总的财物，通随意拔伊的银神，用智慧管教伊的长老。以色列嘛来到埃及，雅各出外伫含的地，上主互伊的子民生活真多，互因比对敌较强。伊改变对敌的心，互因怨恨伊的子民，用诡计的计谋对待伊的仆人。伊找伊的仆人摩西，甲伊所敬的亚伦，伫对敌的中间行伊的生业，伫含的地行奇事。伊降落黑暗，地就暗蒙蒙。埃及人要求毋听探伊的话，伊互因的水变做血，水内的鱼拢死。伫因的土地田甲仔满满是，连王的房间拢有。伊一出声，雨神规定飞来。搁伫因的境内有沙漠满世界，伊就包代替雨，降落四那伫因全地。伊扫倒因的葡萄树甲无花果树，毁坏因境内的树木。伊一个出声，规群的草蜢甲草蜢仔囝就飞来，做甲算袂算得。甲因土地的菜色食了了，佮吞食因的田园所出的五谷。伊拍死因国内所有的大囝，就是因勇壮的时所生的。伊带因出来，带银带金。伊的支族中无一个软弱。因出来时，埃及人大欢喜，因为埃及人真惊因。伊用云甲因压，面是用火甲因照。因一个球，伊就互鹌鹑飞来，佮用天的食物互因巴掌。伊拍开石盘，水就冲出来，正做河流流过旷野。因为伊会记得以前的应允，会记得伊的仆人亚伯拉罕。伊带伊的子民欢欢喜喜出来，带伊竞选的子民唱欢喜的歌向前行。伊将列国的土地赐予因，互因先接
别个民族劳苦得到的财富，通互因遵趁伊的规例，遵守伊的律法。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。第106篇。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。着感谢上主，因为伊至圣，伊的慈爱续到永远。啥人会晓讲起上主的大权能？啥人会当完全表明对伊的称赞？所有维护公平、不时实践公义的人，真有福气。上主啊，你恩待你子民的时，求你会记得我；你只救因的时，求你眷顾我。求你互我看见你的选民兴旺，互我甲你的国民分享快乐，甲你的子民做伙夸耀。阮甲阮的祖先同款有罪，阮偏离正路做歹。阮的祖先伫埃及无明白你所做的奇事，袂记得你丰盛的慈爱，反倒伫红海背叛你。毋过主，因为伊的名的缘故，解救因，要显明伊的大权能。伊一个话，红海就打去。伊带因经过海深的所在，若得经过大地，伊救因脱离怨恨因的人的手，对敌的手中解救因。因的对敌拢互水淹没，连一个拢无留得。迄阵因才信伊的话，才唱歌称赞伊。因真紧就袂记得伊的所做，无听候伊的指示。因伫旷野大大去探约，伫风波试探上帝。因所求的，伊有互因，毋过嘛互因拢衰烂消散。因伫野中怨妒摩西，甲上主圣别的亚伦，地就裂开，吞灭大丹、阿末、阿比兰迄群人，有火伫因中间倒起来，火焰烧灭遐个歹人。因伫何烈山做牛仔，拍败所住的像，安尼，因用食草的牛仔做像，替换上帝的荣光。因袂记得甲因拯救的上帝，伊捌伫埃及做大代志，伫含的地行奇事，伫红海做通行的事，所以伊讲要甲因消灭。若毋是伊所竞选的摩西徛伫伊面前，极力申诉，消除伊的受气，伊已经甲因消灭啦。因看见迄个好的地，毋信伊的话，因伫家己的布边内埋怨，毋听探上主的话，所以伊对因举手立誓，要互因死伫旷野，互因的子孙死伫外国，四散伫逐所在。因斗阵去拜比尼的巴力，食献互无性命的生命的祭物。因安尼做，惹起伊的生气，就瘟疫伫因中间传染。迄时，腓尼哈起来替因排解，瘟疫就煞。这个代志，上帝甲伊算做义，对迄时起直到永远。因伫米利巴的水泉边，搁惹上主受气，为着因的缘故，摩西受连累，因为因背叛上帝，直到摩西讲出崇邦的话，因无听探上主的吩咐，无招灭外族的百姓，反倒甲外邦人通婚，学因的所做，服侍因的偶像，结果家己跋落陷阱。因将查某囝做祭物献互鬼神，因留无做的人的血，杀家己的查某囝，将因做祭物献互迦南的偶像，
迄个地就受到迄污染。安尼，因受家己的行为污染，因的所做犯着淫行，所以上主对伊的子民发生气，厌恶伊的产业以色列，伊将因交伫外邦人的手，互怨恨因的人管辖因，因的对敌压制因，因就屈服伫对敌的手下。上主一遍搁一遍解救因，毋过因故意背着伊，因为家己的罪恶致到对落，伊听着因的哀叫，体贴因的困苦，伊为着因想起伊的约，因为丰盛的慈爱回心转意，互因得到所有掠因的人的怜悯。上主，阮的上帝啊，求你拯救阮，自救阮，带阮对列国倒来，互阮通感谢你的圣名，用称赞你做阮上大的欢喜。愿称赞归乎上主以色列的上帝，对永远到永远。愿全体人民拢讲阿们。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。第107篇。恁着感谢上主，因为伊至圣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上主所救赎的人，伊对着手中所救赎的人，对逐国、对东、对西、对南、对北所聚集的人，拢安尼讲。因伫旷野趴远的路流浪，却无城通徛起。因也枵也喙焦，因的心神昏去。因伫苦难中哀求上主，伊就解救因脱离患难，伊带因行直的路，互因到通徛起的城。因为上主的慈爱甲伊对世间人所做的奇事，人拢着称赞伊。伊互喙焦的人知足，互枵饿的人有好米食到饱。坐伫黑暗死荫中的人，受困苦甲铁链捆绑的人，因为因背着上帝的话，看轻至悬上帝的旨意，所以伊用劳苦甲因教乖，因跋倒无人扶助，因伫苦难中哀求上主，伊就解救因脱离患难，伊对黑暗死荫中带因出来，切断白因的锁。因为上主的慈爱，甲伊为着世间人所做的奇事，人拢着称赞伊。因为伊拍破重的门，斩断铁的门掣。恶人因为因家己的过失，搁因为因的罪恶受苦楚，因厌恶逐款的食物，已经挖进死亡的门。因伫苦难中哀求上主，伊就解救因脱离患难。伊出命令医好因，救因脱离死亡。因为上主的慈爱，甲伊对世间人所做的奇事，人拢着称赞伊。愿因献感谢的祭，用欢喜的诗歌讲起伊的所做。这阵过海，伫大海做生理的人，因有看见上主的所做，甲伊伫深渊所做的奇事。上主一个命令，狂风就起，海中的影压起来，因上到穹苍，落到海底，因为危险，身魂消散。因颠颠倒倒，东倒西歪，亲像酒醉的人。因的功夫拢无路用。因伫苦难中哀求上主，伊就对患难中救因出来。伊互狂风停，海涌就平静。风停，应静，因就欢喜。伊就带因到所爱去的港口，因为上主的慈爱，甲伊为着世间人所做的奇事，人拢着称赞伊。
原因伫人民的智慧中尊伊做至权，伫长老的议会中称赞伊。伊互江河变做旷野，互水泉变做干燥的地，互肥地变做咸地。这拢是因为徛起伫遐的人的罪。伊互旷野变做水潭，互大地变做水泉。伊互骄傲的人踮伫遐，互因起造城通徛起，搁种造田园栽葡萄，得到丰富的土产。伊赐福气，互因生炭真多，互因的精神无减少。因搁因为压迫、患难、忧苦，人口减少，互人看轻。伊互贵族受侮辱，流浪伫荒废无路的所在。毋过，伊提拔善食人，互因脱离苦难，互因家族兴旺，亲像羊群遐多。正直的人看见就欢喜，歹人拢踮去，无话通讲。智慧的人着注意遮个代志，着孝念上主的慈爱。咱今仔太圣言节伫诗篇104篇到107篇。